借水而食如何？好几十年前，竹溪市哈，包括有竹溪市开始哈，那里出很多高僧，出很多高僧到借水而食，那种叫等于说一直下来。就是这种，他都在西游，但是阵地在孔子庙。今天好像讲义有没有？今天听这个，你们就有值得漂亮。这是阴宅的概念，我把它拿来阳宅怎么看？第一墨家去水地，立见败家地。什么叫去水地？第二修行见其有，杀师在其中。哦，这个是五行土哦，好的土，这是木火风明，有太阳，它刚好变成是红色的，它属木，木火风明。你的八字如果喜木喜火，你到天天把它养在，这一点五哈，这个是用火了。这个也是木火通明，它刚好这张土预测的在下面，红色的在上面，它木会生火，它看起来不是，你看到这张土很舒服的，这个是吉土。好，这个是解释刚刚廖青青的风水六忌。第一墨下去水，第一天败家地，这个在阳宅就是。一宅就是你这么风水走的红白，下底有一条水流水，啊，那个去水地的。在阳宅就是说，你住的地方有水，那个开出去开口太大，或者流出去太长，叫做去水地。这个是在我一个朋友哦，一定住的幺两层半倍，在淡水，这是淡水出海口。这是淡水出海口，他说有没有办法解？我讲，我们这些老干哦，在公共设施的地方叫建商买一个很大的石头去花莲买，不好，你们这出去太多啊，那动不了。而且他盖错边了，他这个，你这个水往这边打，你这一边青龙应该盖在这一边，就会拦水。形意上会拦水，听到吗？不是真实上会拦水。我们风水讲形意哈，哦，这个就是去水地。这在哪里？健康路。我照这方向的后面是麦当劳。这个好像有个咖啡的，它叫博仔。这个叫去水地。这个在阳台里哦。有人会提出质疑，那些贵宾老兵啊，那些厝贵山山，啊，不然贵宾啊。我的意思是，这个房子，我后面的麦当劳啊，隔壁什么行业我忘了嘛哈，它的面宽大概会影响到时间，找边啊，这个去水地会影响到时间，你这时间里面哈，你租人啊，天龙，门环都有人替你开。你的生了尾仔囝的兄弟亲友，朋友来甲你借钱，开价，也是到处做平哦，了解市场落平，这叫蓄水地。神像你住这里。啊。对面嘛哦。神像你住这里。哦，牵牛直射叫做延伸，牵牛就是无天干的啊，无天干的，看的一直去。第二修行见吉隆，杀师在其中，这也出不好见，兄弟也袂合，翁仔某冤家袂合。什么叫见吉隆？就是咱一般路冲在你插门有无？路冲不是拢拜啦，要看行业，然后要看行业有的差别。一般是重金属的邓克类似的，以下改养咖啡那个可以。但是你如果住在路冲的房子、巷冲的房子，还是身体上、财路上会有问题。你可以看到呢，做辛苦啊，开啊，不当村的，
那陆丰，我从隔离仓拿够不计算充电，这有明显的，啊，这有规定啊，主管，这充电的这有代志。初值，古时候的书是写初值忤逆，啊，叫做杀尸在其中。所以当初是说连线，这就是用阴宅来折污染的概念嘛。你的钱多靠污，啊不，都变八卦拜拜都气靠底下变成都要底下安尼。第三最忌凹风穴避主人阴穴，这个是形容词，这个可以不要理他啊，但是这个要听得懂。他一定要让你觉得很严重惊悚啊，事实上不一定会这样，但是确定的是凶相，懂吗？这个是在军稿讲，这个可能军稿讲，这个组，啊不要，再不敢接下来哦，那句也不退了，然后又有时候不顾头外反攻，储备金呢？啊，连靠连，
竞争也较广。啊，因为它这里好像有文化保留什么区嘛，你住在高的地方，这个看下去，那这里还有绿带嘛，这个看下去，如果这个角度是钝角，听清楚了，这个是如果是钝角，气收得进来。如果你们家的公楼下的公园哈，如果说没有这一个啊，啊，比方说这一栋，啊，公园，假设的哈，假设这一栋好了，啊，楼下公园，沙坡楼的楼啊，那是不是公园的那个顶楼哈，溜条闯起来到顶楼，是不是安尼？安尼变最小，对不对？锐角好去。刚有听无？听无？听无？气上不去啊！上不去。对面的上层。听无？光背的啊！光较背就是光遮大块啦，哦，光遮大块，啊，这栋很大啦，哦，假设它二十四楼嘛，这光的景光到家了嘛，啊，这个是上来，啊，这个一定是直的嘛。这个如果是钝角，什么叫钝角？超过45度叫钝角，这个整个都收得进。如果这个公园只有这样，哦，太啊，锐角虚了，啊，所以锐角的公这个这样，这里再搬出去，你要多给起来钝角。哦，要多给了。听所以简单啦，讲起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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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讲孤家多久啊？啊，他的6000方是振兴医院，这里是内湖。那这条溪我忘了什么名字哈。那刚好这里有大楼，把这个蓄水的位置这个视线挡住，有没有？所以啊，然后他这个来的那个路线哈，弯弯曲曲很漂亮。来一场起多不同，这不会让人都这样。哎，高中不管嘞。啊，是估什么？我搞不太清楚了。估价好几个。我去看的房子就是这一栋啊。啊，他连过来，在我照相的位置嘛。我个有钱了，这刚刚变成班，那中间弄歪草了，啊，跑水歪草了，这天天变光。这个就是来长去短一个很好的例子哦。好，这个是空拍图哦，不是大楼。啊，真的有都是有水的，也是照这样看。所以你看一个房子，不是看里面的哦，你要跑到顶楼，如果是大楼，跑到顶楼四周围环境看一看。看什么？看山跟水啊。山是什么？山就是房子啊，水就是路啊。那有没有真的水啊？是这个意思。老师，不好意思，你刚刚说是有看到水，看得到才算嘛？那透天的没看到算不算？没看到就不会。所以那是比较好的，是针对这几栋大楼看得到来一场。你这个水哈、哦，对这个没有影响力，对这个一样，透天没影响力。哦，大事哦。懂吗？哦，懂。要不然会无限上纲啊、而且没有一个标准。最好的标准，你们家看得到的才算。所以像面水的这一面，面水第一排才算嘛。他没有看到水的，他比方说他是背对水的这一面，就算。没有没有，不是只有看前面哦。那个延寿曲啊，360度多看，你们家后面有水看得到，你站上去看得到算。也算了。不是以朝向算，以建筑物算。哦，以那一栋建筑物算。哦，看阳台刷的是粗了，它最的是高了。好，太岁头上供土
刚刚讲到五王煞，对不对？哦，跟第一个太阳爱白龙，第二个太阳就是太岁。你要知道太岁在哪里，不管你们家是朝东、朝西、朝南、朝北，比方说我们现在这个方向是朝北。啊，刚刚讲今年的五王煞在哪里？在北朝。那今年的太岁在哪里？这是要翻农民历。今年是戊戌年，看那个地支戌，戌是西北方，这个是固定的。你要信地理，信地理风水，这个是固定的，要知道戌就是在西北，那个叫做太岁。而且西北还有两个，亥是西北偏北，戌是西北偏西。你这是爱这个，生一年多十二冬，还做十二生肖，听好无？所以戌亥子就是老鼠了，明年就是猪了，啊，今年就是狗，懂我在讲什么吗？好，所以今年的西北方戌，共土煞掉，来听哦，太岁头上不可以共土，如果你们在朝这个方向。你们家的左后方动土是西北方，刷掉。如果你们家是朝南，你们家朝南，你们家的右后方在动土，仔细看一下是亥还是戌，是戌的话就不行，刷掉。来调哦，太岁头上不可以动土。有些啊，别人要动土，就是你有迄个问题。啊，你唔通，恁兜唔难诶。你的右后方是不是拄啊？有可能是变数啊，糟蹋。你拄啊要打无卡片，你无甲你讲，你吹风较调啊，规个毛拢在换。你若家己用的，就是你家己用的。啊，通常这个太岁头上动土，通常应验率最高的是官司。啊，官司还是有原因。